天是6月5号，周日早上的7点半。战友网友们，你们看啊，特大暴雨啊！我只能在我的天幕帐篷里面了活动了。早上好在我把洗刷用具啊都拿过来了，伞也在车子里面，我也拿不到。暴雨啊，如果持续性的下去啊，这个长江水位啊会迅速上涨。但是我这个地势还是比较高啊，这个应该问题不大。你们看停车场这边的水啊，应该漫不过来啊。今天周日啊，我打算明天早上回去。现在测装备也测不了啊。我们先洗漱一下啊。现在雨小多了啊，这个雨从昨天晚凌晨2点就一直在下。好在我昨天晚把冰箱摆到车上去了。这么大雨，如果靠这个帐篷啊，是完全挡不住这个雨的啊。好在这个天幕啊，你看我前后这个都是纱窗，门帘都没有拉起来，好，雨还是没打进来啊。这个，所以我这个天幕和帐篷啊也经受住了考验。这么大雨啊，这是我露营3年以来第一次遇到。昨天晚上这个呢，我这个太师椅啊也给淋湿了，没办法了啊。这个早上雨小了以后啊，我到这个冰箱里面把这个猪蹄拿出来了，还有这个凉拌西红柿啊。中午呢，不知道再炒一个辣椒鸡蛋吧，炒几个菜，然后中午我们喝点酒啊，防止这个下午啊又要下雨，趁不下雨我们这个早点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去这个那边啊驿站打瓶开水，然后回来烧饭啊。这个水打来了，早上这个现在还是中雨啊，这个雨还是不小。我们把这个梯把抄下水，然后呢，我们
昨天晚上这个长江水位涨得很快，涨到这上面来了。我的帐篷在这里，啊，这个地势还有一个距离哈，应该没事。没有回营地整酒啊，其实外面现在还在下雨啊。从后面进来，哎，很好。这个酒我们就开始开整了啊。我们继续还是喝这个毛铺酒啊。这个度假休闲露营啊，就是这么的随意啊。对，哎，我们今天就这么多酒啊，把这么多酒整掉，明天我们就要撤营了。这个酒，哎呀，这个不少啊，能不能喝掉啊？这个将近4两酒啊。中午我们喝点酒，然后下午睡一下。昨天晚上其实没睡好啊。昨天晚上我是白天拍视频，晚上要剪辑白天的视频，所以这个视频已经剪好了，晚上6点钟发啊。还是3个菜啊，猪蹄啊，这个萝卜干兰花豆啊，这边是凉拌西红柿。先吃点啊，饭煮好了。这个度假休闲露营啊，不喝酒干嘛呢？又下雨，看烧烂不烂啊？我每次说好吃啊，绝对说的不是假话啊。如果不好吃，我会如实的告诉你们不好吃，非常好吃啊！战友爱们，进去吧啊！这下雨，我们在这个天幕下帐篷里面喝酒，真的是很惬意啊！这个猪蹄保安大哥中午也能喝点酒的，他一定会说味道好。这个长江岸边啊，有很多非常好的露营点。以后啊，我会经常到这里来，因为夏天啊，你露营啊，我们毕竟不是船车穷游，他们船车穷游，他们也是没有办法到处跑，能找到合适的露营地啊，也确实不容易啊。他们是随遇而安，我呢是有备而来，我会看好哪个地方，露营好，有水源。这夏天啊，一定要有水源。我们来看看这个啊，我们吃这个猪蹄啊，这个我血压不高，血糖不高啊，血脂有点偏高。这个血脂啊，我这个毛铺酒啊，它就能这个，它是一个保健酒，它可以这个降血脂。它只是保健啊，它不能起到治疗作用啊，都是有好处的啊。所以我这一口猪蹄，一口酒啊，正好把我血脂降下来。这酒喝了我感觉口感也特别好，非常好。下午喝了酒，我真的要睡一下，昨晚没睡好。来，战友网友们，敬你们啊！谢谢你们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鼓励啊！来，敬你们。还有这个饭，你看，我今天说炒点辣椒，我就没炒了。刚才啊，这个雨下的比较大，再一个烧那么多也吃不掉，
如果晚上吃饭了，我就炒电话；不吃饭我就不炒辣椒。这个酒好像有点多。这个我就这样吃啊，反正就我一个人吃，全部消灭掉啊。这酒我把它喝掉啊，饭吃不掉，就这样啊，不拍了啊，再拍时间太长了，整个视频时间太长。这个外面雨很大，我们就中午睡一下了。被子，这里还比较凉啊，中午睡觉还盖被子。这外面的风特别大，我要把门帘拉起来。现在好像又接近暴雨了，我睡一下。你看我在这里碰到一个这个驴友啊，他也是户外爱好者，现在在泡咖啡啊。泡咖啡。你看他的装备啊，很齐全。他这个是奔驰商务车，也是户外玩家。在一起喝咖啡，然后明天早上我们就准备开拔了。提前2天跟老哥碰到的话，我们一定干白酒了。是的。小兄弟在搞氛围灯啊，年轻人就是有情调啊。天已经黑下来了，我们的氛围灯很漂亮吧？战友网友们回来了，刚才跟小兄弟啊喝了点小咖啡，续了一下。他也是户外爱好者啊。晚上我把这个文员点上啊。晚上就不吃饭了，我晚上没吃饭啊，待会洗洗我们就睡觉了，明天见啊，战友网友们。